我这是走一路，哎，好累呀，豪哥。就是啊，八戒。哎，豪哥，你还要不这样，向师傅讲讲他以前过去的事情怎么样？啊，叫他讲讲他的爱情故事。老大，师傅，讲讲你的爱情故事吧，啊。让你们都过来吧。师傅，那我们都多跟你学点啊。好吧，那你们就认真听。爱情就像大便，水一冲就再也回不来了。爱情就像大便，来了之后挡也挡不住。爱情就像大便，每一次都一样，却又不太一样。爱情就像大便，就是你努力了很久，它却只是一个屁。讲得很好。原来师傅你这么懂爱情啊。你再给我们讲一个吧。就是再讲一个嘛。继续关注酷猎网尾声 DV 演示，还有更多精彩等着你们一一欣赏。